小妹妹，去哪儿啊你谁啊？我去哪儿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你去哪儿跟我没关系，把手机交出来。不是，你是缺钱吗？我可以给你转账，你要多少都行。拿出来，少废话。你干干，哎，你干什么？干什么啊？小杰。 说了了给你钱了，包给我，不可能，大卫，不可能，你还我，松手，还我，你松手，还我，你松手，啊。 还没回家吗，将军？你怎么回事？怎么了？啊！你你别看我，我好不容易忍住了，你再看我又要哭。 疼吗？手拿我看一下，那只？圆着。 I calm, so sun, stars, you my only sunlight. light, need you to be. 那都不知道该怎么说你了。我看看。还疼吗、嗯？ 干嘛要这么看着我？所以你的意思就是，万山利用自己的职权对唐鑫进行了性侵犯，犯罪地点就是万山办公室那间带着密码锁的休息间。嗯，唐鑫给你的证据和你拍的视频呢？在我手机里，都让小混混抢走了。 从现在开始，你就好好在家里边休息，公司那边我去帮你请假。还有，万山唐鑫的事情，你不能再插手了。那怎么行啊？那怎么不行？你一个连自己都照顾不好的人，还想管这么危险的事情？谁说我自己照顾不好自己了？那个小混混他也受伤了。将军，你是真傻还是假傻？现在都什么年代了，哪个混混还在街上去抢钱？ 那混混很明显就是万山派过来针对你的，你现在和唐鑫的一举一举动应该都在万山的监视当中。你如果再去接近唐鑫，只会让自己更加危险。不是，那也不能放任这件事情不管不顾吧？那也轮不着你来管。那我也用不着你管，我自己会把证据找回来。将军，这么晚了，你别出去了，自己在家里边待着。手机我帮你找，行了吧？ 听见没？没听见。